80块。一条8刻意干条，啊，刻意干条，我干条啦。啊，你唔敢啊？你听无的，你听无的，啊，来我先讲。这条人外口，我莫讲人烧烤店啊，这夜车就有人咧行啊。讲路口人讲夫妻腿就用这一条60块，我唔知即摆佫有起无，因为我足久无踅夜市啊。一个人才几条，一个人才5条，我食过恁食看卖，一个人条，一个人7条，一个人8条。我先讲，今日较无人。物件就是不要使价，食看卖，真行拢会使。我建议用真的就好，莫放油哦。伊外口是鸡皮，内底是鸡腿吧。一个人做10条，我先讲，档口想买一箱啊。摆是有货无货唔知，一个人做10条，500、400拢免，想买吃200多，200块200块，10条200块200块，这条就好吃呀。来啦2啦，来4啦，来6啊。哎呀，8来10啊，几啥？鸡腿啊，即摆有法度要着10块20块吗？啊，可以再搁一句较坦白，就是安尼啊。啊，一个人炸5条，一个6条、7条、8条啊、9条啊、10条，一条存20块。唔啊，这个你要食看卖，这条相信你保证你会倒来找阮500就好200块。哎，200。这欠我欠够分哇？都来2分啊。哎，足够宝贝，像老主顾就知道了。2、4、6、8、10。这是讲有250箱货，对啊，要不然真的欠货差不多半年吧。来6，现在需要1年。重点哦，欠货哦，阮搁甲伊叫50箱哦，同款甲阮起价，同款甲阮起，我拢无甲恁起啊。欠不好卖啊。个人买啊无？200了啊？来加个几？哦，200块。啊，进来哦，存钱了，2、4、6、8、10，这叫鸡腿棒、鸡腿卷啊，一个人做10条，200了，200块。啊，进来哦，上买2、3个尔，无啊，4、6、来8来10个人想要吃无？200了，200块。啊，来头前搁一个哦，同款的嘛吼，来1、2、3，来4、5，来6、7。来8、9来10，个人想要吃无？还有人要吗？200块200块，啊，10条给恁，10几给恁，200块200块。阿姐啊，我存家，莫讲互阮发第2遍、第3遍啦，拜托者，恁真正唔好食过，真正嫌伤济。好，高姐。你嫌伤济，上歹使买一半5支食看卖。但我先讲。好，高姐。哦，高个一个200的嘛。小姐，5支的200，来好，还200，安尼无啊？还这个200。你要不要用这个卖碰油？来那个虱目鱼肚，谁要吃的？啊，这个我要先讲哦，给他卡大的啊。说真的，我这个每讲一次啊，每讲一次，哎，每个客人每点一次，我要重讲一次。但是哦，一定要跟你们讲啊，因为有的人会讲，哎，恁顶边那卖安尼卖几地，啊这啊，今仔日的真正较大地，才有下2XL。哦，姐姐，我要先跟你说，哦，这个一定要强调啊，因为啊，之前阮是卖 XL， 这2XL 真正较大地，想要吃500就我500块，啊，一地来2地来，来3地来4地，剩这边没有了啊，一地来2地来，来3地来4地，存钱俩没有了哦，一地来2地来，来3地来4地，拄好3个人客，这地够你，这地够你，这地够你，一个人5地，大地哦，2XL 的。1800免500就我500块，啊500块，啊500块，啊这无要紧，因为这我已经讲啊较大地，啊这间6地啊，迄是XL，这2XL，上摆2个500块都有了哦。是变大地啊！伊是变大地啊，阮无可能，阮袂做这种代志啊，看你若无要紧，这莫免叫，哦。会使。嘛是500。哎，那咩呢？啊，阿仔啊，我跟你讲，多啊招你，阿仔啊。同款的物件真正是变较大地，无要紧，存这尔。你要买2地、3地在你，反正一地就100，啊，再要2地吼，来200了。哎，人家嘛小家庭的无要紧。啊，因为这其他大地拢有啊，吼，来都有了，谢谢。啊，各位在阮底下，阮袂甲恁骗钱啊，阮做固定的啊。好，安尼我后一项下一样来啊。这是叫漂漂。箱啊，哎，几箱了啊？哦，好啊。有人要吃水饺的吗？有啊，存钱2啊。这我包的哦。啊，没有啦，开玩笑的啦。哎，啊，这样谁抽出来？我，哎呀，这样你
不，你竟然不相信我会包水饺？地牙齿啊，无用喺度包水饺。我先讲啊，这我先讲，何家香，跟我们的葱抓饼是同一间公司，大品牌的物件免烦恼。我先讲，这包卖看伊无少，一包内底45粒，一粒水饺卖讲济，卖讲5块4块，我准3块。这包就要买，互你开150啊，一个人炸一包。春家娘没有了，一个人炸一包，一个人炸2包，3个人客尔，90了，咱外口行市上摆互你开300，250、200，拢唔免拿，3个人客150了啊，150啊，150了啊，150，90粒无？啊，一粒出箍啊！上摆一个，我两个。哦，你2个好，来帮你包包。水饺。我就有我嗰个。还有品牌。啊，来，啊，这我先讲春节尔，我先讲，有人想要食土豆鱼尾段，食土豆鱼尾哦。我未完啊。啊，春节尔，哎，啊，这还有迄薄饼，这个我未包鸡排，咁冇。包鸡排好不好？你前日中我未歹食啊，呸！你包鸡排好食啊？今天你食回都是啊，这我先讲哦，进前阮咧卖啊，拢是卖安尼，拢卖安尼。一个即卖哦，阮车高高车外路啊，把你安尼对盘去啊，所以讲你回去靠前，素羊、素米酒、凊彩你春节尔，我小互恁啊，无啊吗？确定无啊吗？哦，因回去试食看卖好无？我就无啊，好啊，我就无啊，袂得贵啊。无啊，袂较贵哦，无啊，你这个。我就点牛汉堡。牛汉堡好，内行哦，点牛汉堡内行哦。好，来我先讲啊，一个人炸一台春节尔无啊？啊，剩这边没有了。土豆伊大家拢知影无少，即马中口人一斤嘛要破300几块啦，无到400，300我买我400。这尾啊，我准较少，一个人炸差不多1斤回去一看卖，免500免400，想要食的200就我200块，200块土豆伊尾大回去素盐素米酒规个呢，凊彩啦，2个人客尔。我叫你袂得贵的，你说我紧啊，2个人客啊，2个人客哦，规客安尼啊，凊彩啦。我紧啊，阿姐啊，今仔日哦无啥人物件表较俗，2个人客，食看卖真看卖，2个人客，加了无加价哦，400毋是哦，200了啊！哎呀，200块，土豆一尾200。啊，土豆一尾200块200。哎呀，一个两个。上尾一个200。好，2个谢谢，感谢。哇嘞！在关心我吗？还做急诊吗？哦，自己的弟弟呢？啊，我这有牛汉堡哦。啊，牛汉堡，对，牛汉堡。谁点牛汉堡的？后边姐姐，直接都给你啊。来500。我要先讲澳洲牛，一袋4盎司啊，来这边没有看到，给你们看，啊，给你们看，这边有写产地都有写，啊，外面随便一个汉堡牌啊，牛肉的汉堡牌，啊，关麦当劳，歹势，安尼一袋，我一个汉堡卖恁100外块，要200块啊，啊，我先讲，今仔日哦，尤其哦，现在快暑假，我去煎看看，啊，哦，因那价，我先讲，吃起来就juicy的，哦，会喷汁哦。哦，这是澳洲牛，所以不用担心。卖看人安尼啊，想要吃500就我500块500块，500块够有人想要吃好啦，春节尔。我先讲，今仔日是冷箱哦，袂甲春节哦，一个人炸2袋啊，一个人炸2袋。我一个换500嘞。真正伊透早花500免啦，无要紧啦。我反正春节尔，1、2、3、4、5、6个客人，恁一个人炸3袋吃看卖，免500。真看卖，行看卖，想要吃来300就我300块300。来300，还差2个。来，几条安尼啊？这袋够你啊！看人提钱，阮就欢喜，才够你，才够你啊！来，才够你啊！来啦，凊彩啦，好行啦，好不好？给他去了，一个人5袋哦，你啊2个嘛？想要一个，几条安尼啊？来3个。好，安尼无啊？哎，咁样做呢？哎，卖，这卖狗粉，一只落去蒸，一只落去蒸。来，哦，你刚因大家嘛要遐济啊2000块啊。对啊。哦，哎，有没有要吃鲑鱼鳕鱼的？5块5哦。啊，我们还有哦。来那个，来我这个。好，我先讲哦，这猪汤的想要一箱无啊？啊，猪汤的想要一箱无啊？哎，我。啊，啊，桌面上有要吃什么，跟我们讲一下哈。跟我们讲一下。来，迄沙头啊。啊，来想要一盘沙头，有人想要吃无？100就我100块。来吃。100。鸡啊，啊，对哦嘛，吃错了，我要鸡鸡呀，你要鸡鸡啊？
我刚才不是有说我要鸡鸡？那鸡啊大只啊，要一个差不多4斤哦。啊！你知道吗？收起来，收起来，收起来，拢来啊！少爷啊，别惊啦！进来，吃完了，进来。我心里就想说，进来怎么我买看看，很好乱搞。哆啦 A 梦。礼拜四再买好不好？因为被买完了。我要修。礼拜四帮你留一份，那看起来很好吃。大凉没了啊，正念果啊。哎，一只差不多4斤，大只啊。有买过我们家的鸡，全鸡的举手。我相信应该就这人啊。哎，唔嘛哪有可能？还没给啊，我先讲大只啊。今仔日搁较大只哦。好大。哦，原本我们1箱15公斤，基本上8只。不好意思，给你们看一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只尔，一只保证4斤上。人外口照清照饭，把你倒好，歹势。这只上无爱，互你开700-800块，上无互你开700-800。比之前玉米鸡更大只。之前玉米鸡一只是大概3斤上，这个是4斤的。是吗？加公的，八块啊，大只的，我们每天都大只。这个叫给嘎。啊，大家拢知影，拢爱食大只啊。我先讲，7、2、3、4、5、6个人客，6个客人总共12个啊，反正2箱12个啊。再我先讲，一只嗰只我真正花恁500块嘛无贵啊。你外口你只是哦，搁爱请人倒，注意听，总共我就只12个人客。家人外口凊彩一只600-700块的物件，花恁500无贵，今仔俗一句互恁400万，300了啊，300块，大只的嘞。